自己爆裂啊！你要好好的练习，才可以赢过我。阿爸，这个要对。战斗。阿爸，我跟你说，这个要对一样子条件，这样子像前面一样，铅笔一战斗。战斗。战神，对上神，耶！我要把你爆裂！呀！我再会等你打败，没有停。我又把你爆裂。但是我会，那我等你打停啊。可是我把你爆裂了耶。所以我等你打停。这样算谁赢啊？我。为什么？可是你爆裂了耶！没关系，战斗战神，等等呗！用最强的天衣战神，但我还很稳定。可是你会被我爆裂。打，那是谁呢？爆裂！啊，这次怎么没有被我爆裂啊？因为我是很稳定的啊，我是尖尖的。可是你输了吗？尖尖的，你看我这个也尖尖，然后这个也尖尖。那我这次帮你打败。好啊，我也给你打败。战斗。开始。啊！又自杀了，在那里，那边椅子那里。啊！你又自己自爆了，自己爆裂。哈哈哈。都不会掉。阿伯，你有喝过那个吗？那个是酒哎，小叔才喜欢喝。为什么小叔才喜欢喝？因为不喜欢喝。酒。小叔喝的酒。战斗来呀、啊！战斗啊，战斗！战斗！哎呀！你又自行爆裂了，失败。那我最后卡到尖尖呢？啊，怎么这么失败？因为你都撞太大力了。你看哦，我发射给你看，你看我发射，你看都没有撞到我，所以我是很强的。开始。我你这次也没有撞到了。哦哦哦哦哦。所以你这样子就可以让我爆裂了。打死！我准备要爆裂你，耶！我把你打停了。但是我也把你打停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就是像狮子，像狮子两成熟。哈哈哈哈。